你们好，我叫安德拉，我是意大利人，我25岁，我在博洛尼亚大学孔子学院学习，我很喜欢中国，也很喜欢中文，我希望我能很快去中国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再见。好，我叫苏菲亚，我22岁，我是意大利人，我在博洛尼亚大学孔子学院学习，我去年去过中国，我希望我能再去中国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再见。您好，我叫格丽塔，我是意大利人，我22岁，我在博洛尼亚大学孔子学院学习，我学中文4个月了，我很喜欢中国，也很想去北京学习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再见。你们好，我叫兰斯卡，我是意大利人，我在博洛尼亚大学孔子学院学习，我很喜欢中国，我很想去中国吃好吃的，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我叫玛格丽塔，我来自意大利沙丁岛，我在莫德纳大学学习汉语2年了，祝孔子学院新年快乐，祝大家2018年万事如意，阖家团圆。过去的一年里，我们一起为梦想而奋斗拼搏，心中有太多的感动与执着留存心底，有太多的时刻值得铭记。回首惜别2017的失意与荣耀，2018我们会更好。感谢一荣有你们。